第一抹阳光洒向了海岸，照亮阔别许久的温暖。有人起得更早，他们在拾取潮汐的馈赠。在盐城海岸的最北端，又是一个平常不过的早晨。风车、海浪、盐田、沼泽在微光下被唤醒。远方的天际线映着灰蓝红的色彩，海水退去的泥滩上铺着金色。风车呼呼转，开山岛露了出来。新的一天开始了，早安响水，早安陈家港。